如果你的预算不高，但是想要搞套 K 歌家庭影院的话，这套宾利法的杜比环绕 K 歌家庭影院啊，就是很好的选择。那通过我真正的体验来看啊，它的音频效果还是相当不错的。整套设备包含了一个6.5英寸的侧出式低音炮，一个调性回音壁和2个后置无线环绕音响，一共是有10个发声单元，整体的峰值功率达到230瓦，而且全部采用的是木质箱体，搭配上杜比音效解码，不但是能组成5.1声道，带来沉浸式的音响体验，还有2个无线话筒，随时都能满足家庭 K 歌的需求。那这套宾利法的家庭影院设计也是非常有质感的，整体黑色搭配上金色的宾利法标志，可以很好的融入到各种家居环境中，是属于比较百搭的款式。那无线的连接方式也是省去了不相的烦恼，操作上也是比较简单的。首先将所有设备通电，在遥控器上按对码，回音壁上显示 PAIR 即可，然后分别长按低音炮和环绕音箱背面的对码键，长按5秒到蓝灯快闪即可以自动对码匹配成功。那通常回音壁的话，通过音频线连接电视效果会更好，当然也可以通过蓝牙连接手机、平板的设备使用，让你的家庭音乐秒变蓝牙音箱。那此外还支持光纤、USB 音频接口和HDMI 接口的输入，连接方式还是非常丰富的。对于有构建家庭音乐的需求来说，这套宾利法的杜比环绕 K 歌家庭音乐还是非常有性价比的。整体的音频效果不错，无线的连接方式也省去了不相的烦恼。最重要的是，1499的价格也不算高。那兄弟们看完感觉如何呢？